去年政府宣布8大场所禁止使用一届就拼掉的碗池。即马中山大学就团队研发出新技术，让生物塑胶会当伫水就溶去啊。希望未来减少塑胶，嘛会当扩大运用。塑胶类有真侪款，其中 PLA 嘛是生物可分解塑胶。去年8月，环境部宣布禁用，因为 PLA 爱伫特定环境才会当分解。中山大学环工系团队即马研发一种将加速酶包伫 PLA 塑胶内底，制作出更加环保的生物塑胶，未来会当运用伫大型家电，亲像冰箱、手机啊等等。这种生物塑胶放伫一般的温水内，塑胶会自然溶去，安尼金属就有回收的价值。这个 N9 做一些保护的机制，混到我们的塑胶里面去吼。所以当我们不用这个塑胶产品的时候，我们只要把它丢到温和的水。目前我们做的大概在60度C 的水吼，经过21天就有80%它可以去分解掉吼。根据统计，去年全国塑胶废弃物有266吨，算干那4成会当回收再利用。剩的是烧掉，无就是呆掉。中山大学团队利用3D 列印的技术，将研发的环保塑胶做成各种的物件。团队指出，只要将这款环保的塑胶放伫60度的温水，差不多21天的时间，80%塑胶就会互分解。真正的话，就是阮可能爱去找别种废料来去做。那像废塑胶，阮嘛是会使来去做甲这个程度的话，就是我感觉是这种足大的突破。这项技术上重要的元素就是加速酶，因为研究级的加速酶成本较悬，目前团队搁咧找替代的原料来降低成本，而且提高分解速度，让这项新技术未来会当量早使用。记者钟义辉、邱昭勇高雄报道。